欢迎来到 TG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近日，围绕王鹤棣的一段争议视频在全网持续发酵，从最初的偷拍视频曝光，到多角度画面流出，再到当事粉丝报警却无果的说法。这起事件已经不仅仅是一次简单的安保冲突，而是迅速升级为关于明星责任、粉丝边界与行业规范的公共议题。根据网络流传的视频内容显示，事发地点为某体育场馆外，王鹤棣结束活动准备离开，几名女性粉丝试图靠近拍照，其中一名随行保镖突然举起长柄雨伞进行驱赶，动作明显带有攻击性。随后，更具争议的一幕出现，该保镖直接用手肘击中一名女粉丝面部，力度之大引发现场尖叫。而在这一过程中，王鹤棣本人始终未做出明显反应，没有回头，没有停步，也没有任何语言或肢体上的制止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在他离开后不久，另一名工作人员将该女粉丝按压至门口位置，进一步引发冲突升级。这一系列画面迅速点燃舆论情绪。事件曝光后，社交平台评论区几乎一边倒地表达愤怒。有网友直言，保镖在打喜欢你的人，你连回头看一眼都不愿意。也有人质疑，这不是第一次出现类似情况，是不是团队默认这种强硬安保？双引号。但与此同时，也出现了不同声音。一部分网友认为，如果是私生饭持续骚扰，安保出手是为了保护艺人安全。甚至有人表示，镜头只截取了部分过程，不能完全还原现场情况。双引号。这种明显的舆论分裂，使事件更加复杂。从法律层面来看，2026年新修订的《治安管理处罚法》明确规定，对持续跟踪、骚扰他人正常生活的行为，可处以拘留或罚款。这一条款被广泛认为是针对私生饭乱象的重要约束。但法律专家指出，即便对方存在骚扰行为，也不意味着安保人员可以使用明显过度的暴力手段。双引号。某知名法律学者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，安保行为的本质是防护，而非惩戒。任何超出必要限度的肢体攻击都可能构成侵权甚至违法行为。双引号。换句话说，保护权并不是施暴权。将这起事件放在更大的娱乐行业背景中，我们会发现它并非孤立。此前，关晓彤在话剧散场时遭遇私生粉贴身围堵，其助理受伤；田曦薇因粉丝与工作人员推搡引发争议，甚至在韩国娱乐圈也曾出现男团保镖在机场推倒女粉的情况。一位长期研究粉丝文化的社会学专家指出，当前娱乐产业进入高密度曝光时代，粉丝与艺人之间的物理距离被不断压缩，而制度建设却明显滞后。双引号。他进一步分析，问题的根源主要集中在3点：粉丝行为边界模糊，部分极端粉丝将追星合理化为跟踪甚至侵入私人空间；安保培训不足，部分安保人员缺乏专业非暴力控制训练；艺人责任缺位，明星及团队对安保行为缺乏明确约束机制。5. 心理与公关角度，沉默意味着什么？在本次事件中，王鹤棣的沉默成为最大争议点之一。有公关专家分析认为，公众人物在突发冲突中的及时反应，会被外界视为其价值观的直接体现，哪怕只是一个回头、一个制止手势，都可能改变舆论走向。双引号。而心理学专家则提出另一种解释，在高度紧张或混乱场景中，人可能出现情境隔离反应，
即本能的忽略周围冲突，以优先保证自身安全。双引号。但问题在于，这种本能反应是否可以成为公众人物免于承担道德责任的理由？一直以来，王鹤棣在综艺与公众形象中塑造的是阳光、直接、少年感的人设，但此次事件中呈现出的冷处理与这一形象形成强烈反差。娱乐评论人指出，在当下的舆论环境中，人设的稳定性极度依赖细节一致性，一旦出现反差，公众会迅速放大并重新定义艺人形象。双引号。换言之，比起事件本身，更致命的可能是观感崩塌，这是整个事件最核心的争议之一。支持需要负责的观点认为，保镖属于艺人团队雇佣体系，其行为在公众视角中代表艺人意志，艺人至少应承担管理责任。而反对者则认为，保镖是独立个体，突发行为难以完全控制，不应将个体行为完全归咎于艺人。对此，一位娱乐法领域律师给出较为中立的看法：法律责任与道德责任应当区分，艺人未必承担直接法律责任，但在公众影响层面，确实难以完全切割。双引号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事件发酵过程中，部分粉丝组织迅速展开控评与反黑行动，试图压制负面声音。有媒体观察指出，当粉圈将维护偶像视为首要目标时，容易忽视事件本身的是非判断，甚至无意中放大矛盾。双引号。这种现象也让事件从个体冲突升级为群体对抗。截至目前，王鹤棣团队尚未给出明确公开回应。这种沉默策略在娱乐圈并不罕见，但风险同样明显。公关专家总结：短期沉默避免信息失控，长期沉默可能被解读为默认。因此，是否回应、如何回应，将直接影响事件最终走向。结语：当光环褪去，底线才是真正的人设。这起事件之所以引发巨大关注，不仅因为冲突本身，更因为它触及了公众对于权力与责任的敏感神经。明星拥有流量与资源，同时也拥有更大的社会影响力，而这种影响力理应与更高的自我约束相匹配。法律可以划定底线，但真正决定行业走向的是每一个个体的选择。当保护变成暴力，当沉默被视为默认，我们或许需要重新思考，娱乐行业究竟应该走向何方？互动讨论，你怎么看？你认为王鹤棣是否应该就此事件公开回应并道歉？如果粉丝存在过激行为，保镖使用暴力是否可以被理解？明星是否应该为团队成员如保镖的行为承担连带责任？在保护艺人安全和避免暴力冲突之间，界限应该如何划定？如果你在现场，你会如何看待这一切？欢迎理性讨论，说出你的观点。